第30章线条形式工具列。该工具列都是图层的功能，在图层属性视窗都看得到线条形式工具列的组成，常用在临时更改且不被图层控制。工具列包含1线条色彩、2线条粗细、3线条样式、4色彩显示模式。A 任何文件皆可使用。该工具列感觉是工程图才会用得到的指令，其实可以用在零件、组合件、工程图，不像图层只能用在工程图。零件和组合件拿来用算技巧。B 整合图层工具列，希望图层工具列和线条形式工具列整合为一，否则初学者会不知道它们相关。C 线条形式与色彩搭配，线条形式在零件比较常用，特别用在草图整体、指定草图线段，再配合色彩、粗细，加强草图醒目显示。本章分别说明零件和工程图设定，组合件用法和零件相同，就不赘述了。这张图代表线条形式，把它加到图层工具列里面，还是说你要把图层的内容加到线条形式工具列皆可。D 开启线条形式工具列，它跟图层一样预设关闭，所以同学一开始会找不到。1在工具列上右键，2工具列，3线条形式。